年轻人的第一台高颜值轿跑有没有好推荐？有，全新的阿尔法 S5就很满足你的需求。简单了解一下。这一次全新的极狐阿尔法 S5新增了3个外观颜色：瓦纳蓝、幻影绿，同时还有我身边这台熔岩灰。我个人是喜欢这种低饱和的色调啊，整个看起来说呢，就是非常温暖舒适。在车长方面呢，它也是增长了66毫米啊，车长达到了4886毫米，轴距呢依旧是2900毫米。这次我觉得比较好看的是什么呢？全新的极狐阿尔法 S5，它有一个荧光绿色的卡钳，好漂亮哦！相比红色那种激进，我觉得荧光绿呢更能代表我的个性。全新极狐阿尔法 S5呢，还是有很多新的亮点。首先，内饰颜色新增了一个赤焰棕，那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颜色，它是有一种低饱和度的土陶的感觉啊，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的，经典耐看，同时呢也中和了那些既想要棕色又不想要太亮的这种感觉的朋友。那么还有就是我们也新增了256色的氛围灯。科技化配置方面呢，我们全新极狐阿尔法 S5这台车型，它也是辅助驾驶的升级，全系唯一标配的城区 NOA， 它可以红绿灯启停、跟车，还有就是说能自主变道，以及呢避让车辆，以及呢在无保护的情况下进行正常左转。我觉得这些表现呢，这个一会儿上路带大家体验一下就知道了。还有就是这台车型哈，它也是搭配了8775的芯片，同时呢，它也是拥有一个68英寸的 AR HUD， 上面呢就是道路信息，以及我们的盲区影像，还有我们的智驾情况，这些都能看得到。那更加的舒适性的配置，我们也拥有了一个4D 体感的座舱。长续航版本还拥有了零重力座椅啊，这个座椅通风加热，以及呢还有个石墨烯坐垫加热，再加上它这个腿托还是带震动按摩功能的，我觉得这点做得非常好。还有就是啊，我们这台车型的座椅啊，主副驾啊，它如果播放一首就比如说无论是 QQ 音乐还是网易云的一个高品质音乐的时候呢，它是会根据我们的音乐的律动呢来进行一个震动，来达到一个4D 体感座椅的感觉啊，我觉得蛮有这种娱乐性的。再加上它还有一个天空声道的音响，有了这一系列的加持，运动感的氛围不就出来了吗？在泊车方面呢，全新的极狐阿尔法 S5还提供了一键记忆泊车，像我们今天要去到的天台咖啡，它是个露天的天台咖啡，所以你在上那停车场各个的弯道，全部靠这台车自己完成。好了，我们现在在试驾的路上了，刚刚也经过了一片城区，那边城区我就想试一下，这个 NOA 的表现怎么样啊？首先，红绿灯识别还有自动启停，这个表现是非常不错的。它做的呢非常柔和，刹车各方面呢都是这种稳稳起步，不会急刹。然后呢，它的力度呢各方面比较适中，那哪怕是坐在后排的乘客也不会感觉到眩晕。毕竟我们这台车增程版也是有一定的加持的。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就是行人的横穿应对，因为我们刚刚路口的时候，它确实是直接就是刹停了，让斑马线的行人先走，我觉得它这个逻辑非常好。还有就是应对一下路上的小电机，比如说像是那些外卖员，或者是说快递车等等，它做的都很好。它有帮我自动的去加速，慢慢的起步，整个来说就是行云流水，操作还是非常不错的。那么上了高速之后呢，它这个速度呢，包括它的自动变道等等就更加丝滑很多了。那我觉得其实如果你在日常生活使用中呢 ，OA 无论你是在城区还是在高速，都已经足够使用了。它是全新极狐阿尔法 S5带给你的诚意。当然，我们今天一路测试过来也是会遇到那种大曲率的弯道的时候它可能会稍微有游移一点点。那这个时候，我建议大家还是要自己自主接管一下，我们给它一点时间，让它慢慢的去进步。那再说一下这台车型，它呢升级点，因为它是双车嘛，有纯电还有增程的2个版本。那纯电这一次呢也是续航的增加，比如说它是630公里起步，最高是720公里，也就是说在这个级别当中，直接630公里起步了。那续航呢也是满足了你日常的需求，通勤或者跨城都没有问题哦。那我们今天开的呢是增程版本的，它 CLTC 的续航里程呢是1450公里，纯电呢是230公里。那也就是说你平常用电就足够了，上下班1个星期再充一次电。我们这次用的也是宁德时代的电池，
运用的也是5C 快充，那也就是说30%到80%是非常快的，15分钟大约左右的时间，你就可以完成充电这个过程。我觉得这一点还是非常不错的。那么现在随着不同的车型都是在智驾下放的情况下面，那么极狐阿尔法 S5的表现，给我来说还是中等偏上的，非常不错。刚刚也跟大家说到了。全新极狐阿尔法 S5 这台车型它是有双动力的，那同时它也是有4驱版本的，它呢也是搭载了同步加异补的双电机组合，总功率390千瓦，最大扭矩是690牛米啊，最大马力也达到了570匹。那100公里加速呢，仅需3.7秒，本身它的风阻系数也就低至0.1925 CD 了，所以呢，由这一系列操作之后，你就会发现它已经相当于超级跑车的动力水平啊，既可以带你制霸街头，同时呢，也可以掌控一下赛场，同时你在上班的时候已经非常精疲力尽了，突然开了这样一台快车，你就会觉得好像生活也是可以活泼有趣一点，对不对？那我再说一下本身啊，这个极狐阿尔法 S5 它采用的也是前麦弗逊加后 H 的多连杆的这样的一个悬架表现。它其实在同级别当中呢也是非常基本的操作，但是呢它其实在这个调教的基础上，比如说我在过弯或者是说减震路带等等啊，它这个底盘是非常完整的，支撑的一个刚度呢是非常足够的，所以你会发现它呢在过那些路段的时候呢是一体化过去的，抛跳路段也非常稳，只不过稍微悬架有一丢丢的硬，但这个问题不大，不用慌，它的舒适感呢是保持住了。那么哪怕我是坐在后排，我也是去体验了一下的，也并没有说太大的抛跳，或者说会有眩晕的感觉，是非常完整，然后稳稳的坐在座椅上。那其实呢，一加出行呢，这台车型虽然是比较运动的，但是也保证了舒适性。那其实我很喜欢极狐的一点是它。无论是什么类型的车，哪怕是阿尔法 S5，它们都是零全零本的健康座舱，是非常适合亲子出行、家庭使用的。你坐进车里面是非常舒适的，再加上它呢，在我们的车身的安全方面，扭转刚度都达到了51897牛米的这样的扭转刚度。那其实，在这一点同级别当中是很难达到的，所以那既兼顾了运动和舒适，然后又保证了安全的一个需求。极狐全新阿尔法 S5 呢，也在3月1号公布了它的预售补贴价是11.28万起，而且纯电版本的呢，还全系标配了城区 NOA， 不知道这个价格你是否满意呢？